这里的风景好，过来问一下小七要不要帮他拍两张照片。嗨，我帮你拍两张照片吧，可以吗？可以，帮我拍吧。对，拍美美的。等一下我们要不合拍一下，合拍作为纪念嘛，因为好不容易来到这里，怎么拍就在这里拍是吧。拿给你手机给我，给你手机给我。今天我太开心了，真的。开心什么？你终于答应跟我一起拍合影作为纪念了。因为你之前不太愿意的。行。因为我想跟你多拍几张照片，要是你不在身边的话，我会多看一下，多想念你。哦，就一张照片你就高兴成这个样子了。我拍了有四五张。谢谢你啊。哦，这有什么好谢的，小勇。我不太会游泳，但是施救可以。好多蚂蚁啊，小心点。说真的，我都想下去游泳了。那就下啊。没有设备不敢下去，因为不熟悉这里的水到底有多深。下面都是大叔，你跟他们呢？我知道，但是要有那个游泳圈啊。没有游泳圈我也不敢下去啊，是不是？除非你也下去，要是我淹水了你救我。在旁边应该没事了。旁边也有点怕，真的。那怕就不游了。行行。